好的，那么上个星期五就西班牙这个主权评级被降低了，就拖累到这个道琼斯跌了122点。今天早上是港股低开一点，但是市场比较反复，曾经上升，但是现在也是回跌一点。市场都是对这个欧洲的失去信心呢，也拖累到全球股市呢，在五月份大幅度下跌。那么美国就五月份跌了7.9%，是70年来最差的一个月。那么港股呢，在到现在应该就是跌了1300点左右了，大概是跌就是7%左右，6%到7%左右了。那么也是比较是失望的，但是呢，不过市场都是认为呢，主要都是些外围的因素影响，本身这个经济因素呢，在香港来讲呢，其实就并不差，不过就是受欧洲金融这危机跟这个内地这个宏观调控的影响，应该呢到了六月份呢，港股应该可以反弹了。好像到今天5月31号最后一个交易日，那么港股呢也是没有跌幅并不是很大，看来呢市场应该是回稳了，后市可以看好一点了。